各位好，咱即马开始上课，大家请起立。今日大家坐。啊，各位同心，大家晚安，大家好。啊，我叫做潘良华哈。我都讲爱自我介绍讲，因为我姓潘嘛哈。啊，我的祖先是叫做平埔族其中一族，叫做西拉雅族啊，的支族叫做马卡道族。因为西拉雅族当中有各有两个支族，一个叫做大满族，就是迄个莫拉克峰在妹村迄个小林村哈。啊，因为阮的语言哦，有一部分跟西拉雅族的语言雷同，啊，所以日本人甲阮。我那画着西拉雅的支族之一，啊，这里马卡道族拢伫高屏地区啦，哈、哦。啊，那么伫社长庭做市长的时，为了纪念阮西拉雅族，所以有伫这个高山区呀，哈、哦，都来回边遐，伫迄个纵贯铁路的边啊，设一条道路来纪念阮的祖先马卡道路。啊，这个马卡道路，我这马卡道族你若记袂开，我讲一个，你应该就足好记的，就是马英九卡在平交道，哦，啊，回家来弄的，保死的，啊，你就会记的，叫做马卡道族，哈、哦、，OK， 啊，因为我的姓是清朝的官官庶姓，因为我祖先开住伫个溪边河边，因为要洗物件，哦，要洗身躯。较方便嘛，啊，所以四湾这个姓叫做住伫水边的番，吼、哦，安尼你就知影讲，阮这个姓是安尼来，吼、哦。好，那么今仔真欢喜，大家肯开钱，啊，了时间，好，有诶真远诶吼，好，台东华联来安尼来到遮，来接受咱民政府的这个华理的研习会研习班哈、哦，那么。我真敬佩大家有这个爱台湾这个心，啊！但是大家爱用心来听咱秘书长吼伊所写这论述。那么我今日要讲的这，其实拢差不多为咱秘书长伊的册吼伊出啊六本册款，好的，美国军事占领下的台湾吼，台美关系关键报告，好啊个台湾主权地位真相，拢拢三本吼，一二三。第三本是拢原文的啦吼，迄个各美国的一挂文件拢收伫内底，我过来上新的就是新台湾论，新台湾论会使讲差不多咱台湾主权地位的一本像圣经安尼，遐尼清楚，甲咱台湾的地位拢差不多拢围在内底拢写出来，所以我建议大家一定爱买一本吼，啊，我有甲伊这个册都读过了。好，阿甲伊演讲，我有整理做 PowerPoint， 啊，咱大家来看卖吼，啊，这个跳过。好，咱来复习。拄啊，比如讲，我老加减讲，咱台湾的地位吼，诶，变化吼。好，咱就是伫1895年，日本天皇是以下关，诶，就是马关条，为大清帝国诶皇帝，所。出到这台湾甲澎湖，吼，啊，这是有经过两个国家这个国际条约签署了，吼，佮点交过啊，吼，这是合法摕到啊，吼。过来，1952年，日本政府依照旧金山和平条放弃台湾甲澎湖的管辖治理权，咱以前读的拢讲放弃台湾，吼，甲澎湖安尼。无解释讲后壁，伊其实日本政府干呐放弃主权权利所衍生出来的管辖治理权，啊，那么主权嘛，也搁伫日本的天皇的手里。你等于讲，像咱跋输缴，啊，我跋，咁你跋缴，啊，我跋输，我无现金给你，但是我有土地，我甲土地所有权能抵押伫你手里。日本天皇跟美国修建建书，
啊无钱赔这个战争债，所以把台湾甲澎湖等于抵押伫美国的手里。哦，当初琉球迄个美国嘛是占领，吼、哦。1945年4月7日，吼、哦，美军哩攻打琉球，吼、哦，安尼死真侪人，啊去把琉球占领了。不呀，伫1972年5月12日，依据琉球返还协定，这个返还协定是因为日本政府阵经济较好啊，日本政府跟美国政府协商，讲我日本来去赔你偌济钱，你较要甲琉球还我日本，美国甲开3亿2000万美金，啊，所以伊甲这条钱交出去了，因伫1971年有签一个琉球返还协定。啊，根据迄个协定，伫1972年5月15日，琉球就相当于互日本政府。当时，迄个钓鱼台就是尖阁群岛，嘛是伫琉球的管辖权的范围内底，所以当时嘛是相当于互日本。但是，即卖中国跟日本政府咧为着钓鱼台，吼伫遐咧争论吼，啊不是就派。无人机啦，就船舰去啊，吼咧骚扰日本。啊，美国跟他讲，钓鱼台、尖阁群岛的管辖权在日本政府手中。伊跟拢跟他讲管辖权呢，美国也打迷糊仗，用模糊政策，伊不爱清清楚楚讲，钓鱼台这个尖阁群岛的主权，还搁伫日本天皇手呢。美国拢不爱讲这個，好，所以。美国今嘛对咱台湾甲朋友同款用这个模糊政策，伊也不爱甲台湾讲清楚到底台湾是什么。伊敢那一直讲台湾这个不可以做，那个不可以做。我、啊、说你下当为只看了，这拢是美国政府为着伊美国本国的利益所用出的一个模糊政策哈、啊。好，啊，我定来讲台湾。甲朋友有两个头家啦，一个是有所宽政有名的这个大日本帝国天皇，第二个就是握有台湾甲朋友债权的美国，哈，因为咱台湾当初嘛是跟日本是同一国的嘛，第二次世界大战，咱日本军的空军为国民地区去的可能。机场，迄、那个临时战斗机，伫1941年，吼12月7日，珍珠港事件的时，港迄个时阵，派去拍马尼拉，吼、哦、菲律宾的马尼拉，伊克拉克空军基地，阿伊东尊麦克阿瑟将军，就是伫菲律宾做总司令，吼、哦，结果伊的空军拢和咱的日本的皇军的空军。炸个密密麻麻，啊，所以变成美国无制空权，这个制空权你有日本的空军摕去，你若有摕到制空权，连咪制海权都往哪里摕掉啊？好，啊，所以菲律宾伫无到3个月就迄个日本军规拢占领，啊，伊会当这样紧占领菲律宾，咱的台湾的高沙义勇军，往哪有真大的功劳？迄阵美军的基地。三面拢平原，后壁是山。啊，伊敢若想讲，啊，这后壁高山无可能围下来，拢咧过头前咧。唔知影咱高山作遮厉害，伊个丛林战，吼、哦，这游击战，伊安尼暗时啊围后壁山安尼爬落来，去甲突袭美军。迄阵美军有7万几个人，日本军头2万几个咧，安尼有法度甲美军拍败，吼、哦。所以高山作不哩厉害，吼、哦。啊，就是因为安尼。麦克阿瑟准甲菲律宾的总统做为炸的，算撤退去澳洲。好、哦，啊，伊就是伊这世人上闹亏、上无民主，就是伫遮向日本军拍败。好、哦，啊，这尤其过向日本台湾的空军哈，啊、哦、拍败，好、哦，所以作撤台湾的，伫遮完就结束大个哈、哦。啊，所以我个人咧想讲，当初麦克阿瑟。将军的一号命令，诶，命令蒋介石的部队来台湾接收日本军的投降，这是咧
报一下田地啊，阮吼。我算真正派迄个来吼，咱台湾人真正凄惨吼，无偌久就发生二八事件。但到目前，咱台湾甲朋友还搁伫旧金山和平条二十三条所讲的主要占领全国美国军事占领中间吼。但是，伫1979年，美国甲中华民国断交，所以伊用美国台湾管理法委托台湾地理当局，这个台湾地理当局是伫这个台湾关系法内底所称的名称，吼，其实嘛是前个中华民国代理管辖中，吼。所以咱顶虽然台湾关系法讲的是台湾治理当局，但是嘛要搁这个流亡的中国政府咧甲咱管，吼。来，啊，台湾有足侪问题，吼，我差不多已经写差不多120个问题，吼。我即马提一部分出来讲。首先，咱来先认定讲，咱到底是啥物人？真侪人讲，啊，我都台湾人，你敢是台湾人？啊，是的，请举手。啊，唔是的，举手。中国人的举手。无啦吼，无人要做中国人吼。因中国人因家己写文章、写册，就讲来生不做中国人吼。因家己都不爱做啊，咱开始去堪伊做吼。啊，全世界上看不起就是中国人，因为有中国所搞的所在就是脏乱啊，不守法吼。因为像即马开放中国人来台湾观光，钱其实嘛是拢因中国人来遮已经。首先，甲咱的旅馆、游览车公司，吼，啊，迄卖欧米遐个在衣品店，拢差不多后壁头家拢已经是中国人，所以因一条龙安尼，拢应该伫赚伊啊，吼，啊，所以咱台湾赚到啥？赚到因的西游粪扫、甲粉晒，吼，啊，四个配贪乱。好，啊，咱即马先了解讲，到底咱是啥？那敢若讲台湾人？也唔对，咱是大日本帝国的台湾人，因为咱的潜在国籍，还阁是日本国籍，只是被悬置，哈、哦，暂时用迄、那个1945年4月28日，中华民国跟日本所签的台北合约，伊内底第10条讲的，甲咱台湾人甲朋友，哈、哦。台湾甲朋友的这个住民哦，包括以前住伫遮，包括因的后代，另外一个公开处理，讲视同中华民国国民。伫因中国人来了，讲有住伫台湾甲朋友，就是因本身流亡来遮吼，的人，包括以前就住伫遮，就是咱的阿公阿妈、爸爸妈妈，啊，包括。这些人所生的后代后裔，哈、哦，视同中华民国国民。好、哦，就卖叫你讲诶，我把你们当人看，其实伊心内就是我，你唔是人，只是我暂时甲你当作人看。所以咱大日本帝国台湾人暂时因为迄个条约，甲你当作中国人咧，甲你甲咱管，哈、哦，甲咱当作奴隶，哈、哦。其实咱台湾，你注意看，这个浅黄色这边啊，我都差不多头拄啊，咱秘书长讲的，古早大清帝国管辖下底的所在，拢伫较平地，即拢叫做平埔族。那么咱平埔族嘛有10种呢，啊、哦，我即马说给你听，这个宜兰遮有一个克马兰族，哈、哦，台北地区有凯达格兰族，好、哦、多。即卖中东库头前迄条路阿边啊，甲改做凯达格兰大道，哈、哦，伫咧纪念这个凯达格兰，迄个凯达格兰，哦，这个你嘛用北京话讲出袂连登吼。啊，那么咱陶祖苗家或者托卡斯吼、哦、道卡斯族，那么中部这就较复杂，哦，这有三族至4族，哦，有帕普拉，有马布萨，啊，佮有巴寨。哦，有这个族，
那么分林家己加的洪雅族吼、哦，啊，台南地区上一个上大的族，啊，平埔族上大族的叫做西拉雅族，啊、哦，啊，伊的分支，哇、哦，就是这个马卡道族，哈、哦，伫高屏地区啦，哈、哦，啊，你注意甲看，那是恁以前恁的地号名。那叫做什么虾？什么虾？迄差不多平埔族，吼、哦，像头虾，吼、哦，啊大虾，各各乡有一个林埔工业区边有一个大虾，你若有听到迄虾，啊那边有一个棒色虾，吼、哦，你若有听到这虾，番虾，咱这附近才有一个叫做番虾。那么屏东万丹嘛有一个番虾，但是因当地人因为讲因不爱用公番。所以伊把迄个番车、迄个番迄两点，甲提掉，讲叫做香色，叫做螃蟹，吼、哦，咧偷食波啊吼。啊，因为日本人来，吼、哦、有调查咱台湾的这个平埔族各民族吼、哦，语言无共，用语系来分类吼、哦，啊，甲生活习惯都会分类，吼、哦，伊敢若分咱遮，吼、哦，啊，但以前。马卡道族跟大满族拢列入西拉雅族内底，好，所以这不张图无写，哈，啊，我甲加起。那么，真侪人拢无爱承认讲咱是平埔族。其实，经过这个马卡平这个专门咧研究台湾人的 DNA， 这个李玛丽教授伊研究的结果，咱本土台湾人85%以上。到93%，拢总是平埔族的甲高沙族的这个血统，DNA 哈、哦。啊，你呐对家己的身世有想要较了解，你会当去予伊抽血验，哈、哦，伊用电脑即马咧走加足紧，哦，但是开到10,000。那么咱台南地区有一个历史系教授，叫做李晓峰。伊就细汉就讲讲乌印度啊，因为他们个小孩球啊，皮肤个完啊乌乌，啊所以就细汉就讲叫讲乌印度啊，啊伊就两三年前伊去学林玛丽抽个验，结果无唔对，伊个血内底有印度人个血统，结果伊查个结果是安怎？就是荷兰时代荷兰人来台南安平遮，啊伊这个荷兰东印度公司。要带台湾建甘蔗，要采收蔗糖，因为迄阵蔗糖足好价，足好趁钱。啊，要做这个甘蔗莲吼，爱犁番薯糕，迄落甘蔗糕需要牛啦吼。迄阵台湾牛迄个水牛可能无够，啊，水牛拢爱食水嘛。啊，你若到番薯有时啊水无够，吼啊，所以伊去印度引这个赤牛、黄牛，你白。就是要帮助关键，让大量复制复耕这个甘蔗。啊，这些牛要运入来台湾，爱有赶牛的，这像牛西部牛仔，印度人的对迄批牛安尼做下来，来到这就是娶到因的祖先了，对啊，娶到因祖妈了，对啊。好，啊，所以生一代传，伊的基因还佫铺出来，好。所以查了伊恍然到个人伊这样的方公安呢。我那原因，啊，阮曾因有一个女孩子，哦，可能我那计划无几岁，阮细汉就拢个叫阿门国个，因为伊头毛红红金黄色，所以拢个叫阿门国个，吼、哦。啊，因中国人做爱讲，若外国人外来，拢讲迄番啊，吼、哦，我拢讲迄个洋鬼子，吼、哦，啊就番啊呢，吼、哦。啊，你甲看，包括你看。为外国运入来，也即个农，迄、那个植物啦吼，你甲看，拢那外来引进的品种，拢头前拢会加一条番，像番麦啊、番薯、番薯啊，拢讲番薯吼，啊番石榴、番啊姜就是辣椒，好吧？啊个啥？佮有番啊花。外来拢翻啦，嘿！啊，我就想讲奇怪，外来拢叫做翻，啊，他因中国人
因清朝人来，叫咱本地、咱本土台湾人，讲阮叫做熟番。好，像我这个肤色的讲，叫做熟番呐。啊，那住伫山顶的讲叫做青番。哦，嘿，我愈想愈唔对，应该因1949年为中国走来遮，较是叫做番呐。好，因外来的嘛。啊，搁一点哦。因当初逃亡来台湾，因拢讲个是啥？因替咧守台湾，吼、哦，互因徛卫兵咧顾台湾，啊、哦，所以遐老乌啊，咱讲叫老乌啊，好无？遐老士官长啊，咱拢叫老乌啊，对无？嘿，我都想都唔跳呢。乌啊是咱本土的呢，吼、哦，啊，伊叫咱叫做韩籍啊，佮拖伫咧。我那不音嘛，就是我那亲自的音，因就是老欧啊，啊，咱就是韩籍啊，其实爱得病嘞，因爱叫新韩籍啊，因为外来嘛，啊，咱本地啊，咱爱叫欧啊对啊，哦，啊，这介只拢听拢学拢得病讲啊，吼、哦，啊，这甲大家讲的，我所以你爱先了解你咱的身世，因为中国人。吼、哦，外来族群会当留在台湾的基因足少。哦，搁有一点就是平埔族的，你若注意看，只有一条船，你若手甲弯个，只有一条船呢，你就是平埔族的。吼、哦，啊，过来就是你的脚的顶头上尾啊，设计迄支吼，你若鼻唇呢，吼、哦，用那平埔族。啊，过来就是双眼皮。啊，皮肤像我安尼，乌无乌人遐乌，啊，白无白人遐白，啊，这头个红头白粉色的这款的，还有那平埔族的，我做典型的平埔族，哈、哦。过来，咱来讲是安怎，咱拢摕中华民国的国民身份证，哦，对我，哎，对我头拄安怎讲的啊，好、哦，就是台北合约，哈、哦。啊，现在咱台湾人现在无国籍，这是2006年10月20日，咱秘书长带228去过美国的联邦，那个哥伦比亚特区哦，华盛顿哥伦比亚特区一个联邦地方法院，嘿，敢那受惊呢？你敢那为家咱就秘书长就讲啊，咱赢一半，是安怎？因为啦，美国的联邦的电话呢，肯甲咱收件，代表什么意思？就是美国对台湾甲平哦有管辖司法管辖权呐、啊。然后司法管辖权，其他的拢有啊，都是管辖治理权拢有啊，吼、哦。所以现在台湾，诶，中华民国，事事行行，那看要行出来，美国就来动啊。啊，你袂使做这個，你袂使做个，啊，你袂使公道。啊、台湾人无国籍是为底开始，就是旧金山和平条约要先后进行，日本政府的法院的公告，甲咱宣告讲丧失日本国的国籍。啊，咱即马佫摕着中华民国这個，佮美国甲，因中华民国伫1946年的1月12日，用这个行政命令。发布讲，所有住伫台湾甲平和即个日本的后裔，即个本土台湾人，拢集体规划做中华民国的国民。啊，即美国甲英国，因为外交部拢发电文3次，甲中华民国抗议讲，啊，即马和平条约还袂签，到底台湾以后要何去何从，还袂经过国际条约决定，你哪会使甲？台湾这著名的国籍变更，吼、哦，啊，即嘛就是日本政府伫1952年，吼、哦，把咱台湾人的国迄、那个日本国的国籍提掉了，咱就无国籍，准无国籍，迄、那个国籍等于被悬置。啊，中华民国因为伊伫1949年12月，伊就迄个毛泽东甲灭亡去啊，吼、哦，流亡逃亡来台湾。
所以这里中华民国已经不是一个国家，哦，这个国家都已经等于灭亡死去啊。所以咱也无中华民国这个国籍，咱即马摕这个中华民国这个 passport， 全世界即马还剩二十个国家有甲咱承，甲中华民国承认，啊，这拢伊用钱去买，好拢个南太平洋小国啦，啊，无就中南美洲遐什么乌拉圭、巴拉圭啦，好拢个乌龟国迄款嘞，啊，无就什么我拢作等个啦，啊，布基纳法索啦，啊个。图瓦卢啦，啊，所罗门啦，我拢去看了所罗门群岛迄款国啦，啊，像迄图瓦卢迄个国家的人讲，才万几个呢。有一届阿扁也轮咧做总统啊，因个总统来访问，阿扁啊，中央个安排去，敢那唔知永和啊，永和款，还有一个秀兰国小，讲迄个国小都比因国家的人，遐学生都比因国家的人较济人啊，中央去遐看升旗典礼。我那里生活呢，半日个消遣哈。1972年，中日建交了哈，其实台北合约嘛，哦，这个日华台北合约，中华人民共和国跟日本国建交，等于跟中华民国就断交啊嘛，哈。啊，所以迄个迄天嘛，就等于日华台北合约嘛失效。本来你摕中华民国，甲你视同中华民国国嘛无效呀，所以台湾人无国籍。好，那么咱台湾人的国潜在国籍就是大日本帝国，哈，唔是即马即个日本哦，即马即个叫做新日本。因为大日本帝国当初是包括日本的四大岛，包括琉球，包括台湾，但是战后根据波茨坦宣言。大日本帝国干呐，嘛，即摆新的日本干呐，将剩迄四大岛，哦，就是北海道、本州、九州四国，即四大岛，包括周边的小岛屿，好，啊，琉球有美军占领嘛，台湾嘛是有甲朋友嘛美军占领，啊，委托蒋介石来代理嘛，好，在这个状况下，新日本在1952年。4月28日，哈，这个旧金山合约生效了，因所组成这个新日本，当然，这个麦克阿瑟嘛，甲修改因的大日本帝国宪法，哦，明治宪法伊甲修改了，或者和平宪法，哦，日本无新的日本这个政府没有宣战权，好，佮嘛袂使有军队，啊，这个军队是尾啊。因这个自卫队不也是因为韩战爆发了，美军为日本在四大岛的美军调去打韩战，哦，而且美国赶紧叫日本，你要成立自卫队来保护你家己，哦，啊，伫这个情况下，这个自卫队就愈来一直扩编，包括到今年年底，日本即马这个安倍内阁嘛要修改因这个。日本的这个和平宪法，哦，因要把自卫队改做国防军，哦，啊，这个定义类似正规军啊了，哈，哦。啊，咱要安怎恢复大日本帝国国籍？这有一个琉球返还模式，哈，哦，都好讲过啊。咱哪依照安呢？当初琉球在美国军事政府占领的时阵。琉球人，那有滴要做生意，还是要读册，要去读东京帝大，吼，哦，爱摕美国军政府所发的琉球的这个旅行证件，等于出国哦。因为琉球已经是日本的境外啊，美军占领，所以即卖琉球人虽然讲日本话，吼，哦，伊要当日本嘛，爱甲美国。军政府申请旅行证件，提迄个旅行证件，开张离开琉球啊，等于日本吼，看伊是要东京还是要北海道吼，啊，这就表示讲，你若用军事占领所在，等于是你原地国家的境外啊，好，OK。啊，咱依据这个琉球返还模式，那台湾由咱的母国
日本政府跟美国政府参详，看爱去赔偌济，和日本迄个美国政府，伊较要甲台湾甲平和幸福，咱个大日本帝国，吼，即爱去协商哈。那咱个当个大日本帝国，咱就恢复大日本帝国国籍的人民，诶，臣民哈。那么国籍有分属地主义甲属人主义。属地主义是欧美的国家大部分用属地主义。属地主义有一个好处，你只要在那个国家的境内，包括在飞行机顶还是船顶所生的孩子，拢总是那个国家的人民，一定摕着那个国家的国籍。哦，这就是安怎，因中国人拿大巴肚，拢想办法要去美国生。李清安就是同款。就是依照这个模式，哦，李焕英的查某囝，伊大巴肚的时候，就赶紧走去美国，去遐待产，哦，把因的囡仔生落来，哦，啊，伊因囝若摕到美国的国籍，哦，伊嘛会当去依亲，哦，好，啊，你若属地主义有一个好处，你在遐生，你就是迄个国家的人，你就会疼惜迄块土地，哦，但是呢，咱东方有受到中国，吼、哦、汉族文化影响，大部分拢是属人主义。就是只要你的爸爸妈妈、阿公阿妈，那是中国人，你走去到对生落来，拢讲中国人，华还是讲华人，好、哦。啊，那死就要爱落叶归根，就爱骨头乎，然后个摕滴等于故乡了，对个。好，啊，这嘛有一个故事，就是讲当初。明郑王朝在台湾38年，但是后来又伊个部将叛变，施琅叛变，吼、哦，引清兵来打这个郑军，郑氏王朝就灭亡。那么大清就惊讲留伫大只个台无死、台无完的只个明朝的这个军功告人员，会阁留大只作乱，所以拢甲明郑王朝所谓功。军功告人员拢总迁徙等于大清帝国，啊，实施海禁，迄边的人袂再阁过来。啊，过一段时间，阁过来甲当初郑成功因只高官、啊只武将的墓拢挖开，吼、哦，甲骨头拢摕出来。啊，咱台湾人好奇去问讲，啊，毋是埋葬了好些好些，奈要骨头要阁挖个？伊讲无咯。即下拢大清迄边遐个人啊，啊，即个人你着要挖骨头，爱去捡起来捡骨，吼、哦，啊，运等于因的故乡落叶归根，较会庇荫因的子孙，吼、哦，啊，这就是台湾人捡骨的来源，啊，这学了唔对呀，安那？即个人伫大清的眼中拢叛徒嘛，叛乱分子，即个遐骨头呐留大遐。伊有一挂走入深山内底遐部将抓无到、抬无到的，遐会甲只蒙当作有诶连衣冠冢嘛咧摆有无？遮会阁加军一个势力，袂使有物件留咧做遮，互因做精神崇拜偶像，拢总恶。照一个名讲，捡骨会当好风水，会当滋阴子孙，其实遮骨头捡起诶。运去你船仔顶到台湾海峡中，就拢个淡淡落海啊！靠遐好空讲，即个叛乱分子，我会甲你提灯，甲你服侍，甲你过好啊！甲你用啥物金头翁啊，甲你装起来，无啦，食较歹咧吼！啊，台湾人戆戆对你捡骨吼，啊，都想讲台湾人迄地理先咧咧看讲啊，我来甲你看一个好日，吼、啊，啊，这都爱当时。安排来安装较好。其实伊咧看你拢咧看我啥物时阵较方便啦、啊，唔是咧看你啥物人好日啦、啊。我下晡就一摊，阿妈下早去一摊，卖两摊强蹦，我一个人咧无得分身啦、啊。哦，所以拢唔好用骗你。哦，啊，属地主义造成一个，不，属人主义造成一个后遗症，就是讲，你去生到对拢敢那讲你阿个是华人。啊，所以你敢若顾恁家己一家伙仔好尔，恁即个华人即足好了啊！
所以去到当地，你若赚到钱，钱拢要回转去故乡，要起大厝，要光宗耀祖，吼，光耀门楣，吼。啊，无回馈当地，所以造成伫美国，哦，你若洛杉矶，啊，就纽约，啊，旧金山，迄个 China Town， 拢真落后，真太过吼。啊，干那顾家己赚钱就好啊。无要回馈乡里，所以造成当地人，我那看人家华人无去，所以也排华。印尼也同款，哦，你伫印尼还是马来西亚赚到钱，哦，你干那家己厝起个足外间，哦啊，要请一只佣人，哦，拢薪水拢足低，哈，啊，大部分团的钱都拢要搁寄等于家己迄个租厝遐所在要起租厝，哈，啊，所以无回馈乡里。会造成当地人啊，拢排华哈，会排华这个原因哈。来，咱过来讲到咱台湾的血统哈。较早拢讲有长山公，无长山嘛，这听起来哎，敢那对哈。因为长山来伫台湾，这些人，伊拢差不多无带女孩子过来，因为迄阵海禁。大部分就是拢爱偷渡过来，啊！你偷渡过来遮，那要娶某当然就是就地取材，就是娶咱平埔族的哈。但是有登山嘛哈，不，无登山嘛啊，等于这个阿妈就是拢咱本土的哈，就地取材遮。啊，有登山公。阿咱台湾的阿公拢走对，即句都唔对啊！吼，电管即头前即句有登山公，无登山嘛，无登山嘛，即对啦。啊，有登山公嘛爱有咱本土的阿公啊，啊无咱的阿公是拢迄阵拢无会讲哟，拢袂用得啦。所以其实登山公足少的，你要偷渡过来，即足困难的，因为。登山公来台湾呢，十个内底六四三老一回头，就是整个平均来讲，伫台湾海峡，因为迄阵的船啊细只，啊台湾的海峡海老作船，你若起风浪，有些冰船就规船死了了，所以平均十个内底已经六个就死啊，伫台湾海峡就沉落死啊，三老一回头。即四个葬案了，三个留落，啊一个看看啊嘛歹趁食，佮想办法佮等于因大清那边。但是你佮想讲，即三个留落，敢着有法度好好活落来吗？咱来以牡丹社事件做一个例。牡丹社就是当初琉球的渔民，吼啊伫即个南台湾即个东平的海，因为船难。啊，所以有六十几个拢上花，但是因为看南台湾族的这个咱的原住民哈，高山族原住民，因为误会，啊，所以差不多剩十二个台埔死呢，啊，这十二个去哦，这个保利哈，车城还有一个保利村的客家籍的这个汉人家。和尚来到红山府城，吼啊，送去台清啊，搁个送登去琉球，吼、哦。那么日本政府为了这件代志，因为外交部跟台清政府交涉，讲啥呐？恁台清遐人，台西湾的渔民，台清甲因讲，无喏，你咧讲迄个所在是化外之地，啊、哦，非我所管辖。啊！日本外交部讲，那安尼我要来个讨伐，台清的官呢戆戆，我讲，哎，法外之地唔是我管的哦，法与不法由贵国制裁之，你要去个讨伐唔讨伐，你家己决定。其实安尼就是已经上日本就摕到这个算把柄，讲好，啊，干唔是你的，我就要起兵。啊，迄阵拄啊，日本去派一挂。军事人员去德国受训回来，拄仔咧找无所在通个练兵，
所以这个西乡重道哈，这个日本的这个西乡重道，就派差不多3000个人，就起兵哈，就来南台湾咧讨伐这个牡丹社，南台湾的这个牡丹社这个一族的人哈，啊，遐内底有6-7个社啦哈，啊，高佛社哈，啊，即嘛一位车城这个外海这社寮遐登陆起来。日本兵是较精良的设备，吼、哦，所以伫这个石门谷战场，吼、哦，这个牡丹社的外口有一个隘，两个山的隘口遐吼、哦、发生激战。啊，咱的原住民经过拍游击战，但是武器歹，敢若有长矛啊，有弓箭啊，啊，还有单发的猎枪，吼、哦，但是嘛是拍到日本兵，嘛死30几个，吼、哦，有记录讲死到要50个啦，吼、哦，啊，这早期的记录拢较无遐精确。但是到尾啊嘛是寡不敌众哈，啊个人的武器较精良，所以因拢撤退入去深山。但是遐因遐厝以前的厝拢叠厝啦哈，柴的厝、茅草屋，日本兵拢甲放火烧掉哈。啊因为日本人嘛气噶，因为游击战都拢看无人，啊就连迄个着一枪，啊迄个着着长矛安尼。啊，拢无看到人，因做好伪装啊，拢秘伫个丛林内底，吼，啊，拢用骚扰战、突袭战，吼，就会来无影去无踪。啊，这人尾啊，日本政府来台湾治理50年，甲这人有诶甲收咧做这个高沙义勇军诶时候，伫南太去到南太平洋战争诶时，这人诶战斗力比日本兵较厉害。所以日本人，你若有看高沙义勇军做做兵的，因拢足尊敬这高沙义勇军，因为呐，因伫丛林内底，敢那炸一支翻刀，拢唔免粮食哦，伊都我都在丛林内底活落来。你会记，差不多20几年前，要30年前，台东遐有一个叫做李光辉，建牢要30年啊，靠我们发现到，这个人就敢那一支翻刀尔。在菲律宾的丛林内底活了30年，吼、哦，结果回来台湾无10年就出来啊，可能食伤好，可能食到拢白肠脑筋的款，吼、哦，吼、哦、啊，所以高沙这义勇军足厉害，伫南太平洋咧修建，迄阵无线电无遐方便啊，所以足时常看家己的后勤补给断线啊，还是惊唔到路的。找袂到家己的这个后勤部队，无物件好食。啊，咱的高沙原住民做厉害，伊看到丛林内底啥物物件，有的是海外新的价值，有的根茎的，吼、哦，迄树茎的价值，吼、哦，爱有根茎的让摕开食，吼、哦，爱各量做陷阱掠一挂动物来学遐日本兵食，啊，日本兵。足侪拢无迄个热带病的这个免疫能力，干迄个棒糖顶吼，都得可乐啦，吼，都立即拢来吼，有诶落屎脱水就死啊！啊，你若无物件好食，体力若无恢复，无都抵抗遐病虫害吼，我连就死啊！牡丹社就是安尼，日本兵干那战死的30-50个，破病死的500-600个啦，是呐。因伫日本遐无棒啊，来到南台湾棒啊一堆，敢那定了就登革热啊，啊就可乐啦，就啥物买无病，就敢那迄个只环境遐毒大加死的吼，都500-600个，啊所以日本算惨算，吼、哦，啊伫啊要退兵阁歹看，讲都啊死遮侪人吼、哦，啊有诶破病真过也袂当稳当。我就原来日本看经营歹，赶紧因个外交人员就去跟大清帝国来协商。大清看破那就讲唔是伊个土地化外之地，结果伊个赔50万纽银，等于请这人，吼、哦，用钱甲买就讲啊你，这旅费恁退转去啦，啊阵恁转去安尼，啊美迄、那个日本原来。借这个机会讲，啊，我都啊，你又搞悲伤啊，等于我那搞回事的讲，恁的人台死我的人哈、哦，啊，主安呢，
西昌通道，较准家己的兵撤倒转，啊，这是足大的惨败的，所以有这个挫败。所以日本政府伫1895年开始来施政台湾了，伊就对台湾的卫生，包括卫生下水道，哦，拢认真咧，甲咱治理，哦，甲咱的交通，哈，甲咱的环境，哦，拢一直用世界一流的规格咧建造台湾的对啊，哈。好，啊，那像阮的经营下，这三个楼落来，你看，中国人无台湾这个网堂的抗体，所以这三个可能要留存一个留落来嘛，真困难哈。好，啊，当初咱台湾人的阿公哈，嘛会想讲要自我求进步，人外国来的文化较强，哦，因有用汉文，哦，啊，咱因去学汉文，所以学个，因为你若会晓汉文汉语。力量做通译官翻译，安尼情况下，你的生活水准会提悬，吼，因为伊互你的补助，互你的待遇会较好，所以足侪人都拢学外来语言，学到尾啊，煞把家己的主语拢放掉，吼，啊，这就是安怎讲，清朝甲台湾人漫画，这漫画内底包括语言，佮甲你竖官竖省。哦，咱的族谱嘛，伊赐予咱啊。哦，阮姓潘的族谱，伊嘛赐予你。哦，讲阮的祖先为福建遐来的，其实无影无一只。台湾的姓潘，跟中国哦，满清迄边的姓潘，没有血缘的关系，会抽卡拢无同款啊。好，哦，那是祖先的关系。好，哦 okay ，好。那么日本人来治理台湾这个时间，日本嘛是用皇民化运动。哦嘛，叫咱台湾人爱学日本话，哦啊，警察生活习惯爱学日本，哦，同款，就是安尼。咱这400年来，为荷兰人来台湾了，一直到今嘛，咱拢咧用外国的语言，包括我今仔所讲的这个叫做闽南话，啊，是咱今嘛拢统称讲叫做台语。这嘛唔是阮祖先马卡道族的话。我马卡道族都剩两句，我知影，拢第二名。高雄市，这个高雄，当初就是阮的马卡族的话，或者塔口，吼，哦，啊，闽南话就甲翻作打狗，吼，哦，打狗，吼，哦，塔口，啊，日本人来台湾了，这个打狗的这个音，拄啊，因日本语的高雄。所以日本总把这个高雄来合作，他靠这个地名。那么屏东它叫做阿高城，哦阿靠，我的祖先跟他讲叫做阿靠，啊合作台语换音译台语叫做阿高，啊好，都我的主语我知影存这两句，好啊，所以你莫讲你拢闽南来，唔是哦。他当然有人往那来讲的。那么，当初外国人来台湾，所留落来资呢，足少什么原因？就是你若每战败，拢会被遣送回国。荷兰人迄个明郑王朝甲打败，迄阵伫安城安迄，那个安平古堡，哈，哦，热热兰城的，这个。迄阵荷兰人，他来2000几个人了，但是迄个郑成功，伊所率领的兵将有25000几，啊，你看两千几个对20000几个，迄是10倍呢，吼，对不？1:10，郑成功要拍荷兰的，我那拍要几百年，较荷兰人较导航条件就是讲。我拢放弃台湾，啊！你和我安安平平，我等于迄个马来、迄个雅加达的对啊，印尼雅加达。啊，所以你个看，荷兰人留伫台湾的基因就少啊，对不对？过来，大清迄个满清甲灭，该台拢台，台无死的拢遣送等于满清，因为
迄个帝国内底。所以郑成功嘛留无啥物基因在台湾啊。过来，满清只要有战争输，甲台湾甲平和永久割让予大日本帝国天皇了。日本兵起来实政台湾，依照国际法，人伊有予带伫台湾遮个大清个居民，予伊两年个休过期。即两年你大家带看卖，你若袂合，你会使甲你家产变卖，你刷当个恁大清帝国。好，啊，所以到尾啊，1905年，大日本帝国带咱台湾做一个全面性的人口的普查，迄当时本土的台湾人差不多290几万，等于到300万人。那么迄阵伫台湾的这个外国人，当然就包括满清人，都差不多9000几个，其中97%，差不多8000几个，拢是满清人。啊，你就看嘛，咱甲当作讲满清的人留伫台湾有10万啊。但是咱本土台湾人迄阵就差不多300万，吼、哦，啊当时迄阵日本伫遮差不多6万几个，日本派来遮的军公教人员呢。啊，你甲看，10万对300万，安尼你讲大清国会留偌济基因在台湾？吼、哦，迄拢算足少的。好、哦，过来，日本去予美国打败，想袂日本迄阵伫1945年伫台湾就已经有30几万呢，即个军公教职员，包括因移民入来遮个人，遮个人拢许蒋介石要求，讲拢爱遣送回日本四大岛，吼、哦，都本州、九州、四国、北海道，拢即30几万拢遣送倒去，所以日本留伫台湾的基因嘛少，所以安尼你规个来甲看个，外国人要留在台湾的基因少，所以咱。本身咱内底所留的血，拢是南岛语系的平埔族含高沙族的血统的 DNA 哈、哦，所以台湾人的血统，你也先了解，你较袂过去哦。国民党哦，利用伊的党国教育，甲咱教讲，我是台湾人，嘛是中国人，完全错误哈。因汉人、满人、中国人。留伫咱台湾人的血内底，未超过3%，吼、哦。所以你唔好讲为着说3%去承认讲啊，我是中国人，啊，煞甲未去讲咱是咱原等于原住民嘛，原住民啊，应该爱讲原来咱是遮个主人，结果咱今仔拢咧做奴才，本来是主人。因为400年来，咱拢予外族甲咱统治。即外族若讲看看拄啊，敢若日本人有真正好好啊要甲台湾建设。大清帝国伫台湾统治212年，一个纵贯线的公路都做袂起来，是日本政府来台湾了，较甲纵贯线遐铺桥造路。较做个叫做台线，结果即卖中国人拢讲迄个做省道，吼、哦，根本咱台湾都毋是伊个直线嘛。中华民国1911年咧成立的时，吼、哦，1912年成立的时，吼、哦，包括因尾啊所制定的中华民国宪法，因的领土条款内底，并无台湾甲澎湖，包括即卖。哦，以前李登辉咧做总统，中华民国总统的时候，有经过修宪，嘛要无把迄个领土条款经过修宪，把台湾甲澎湖纳入。啊，变下咧做总统的时候，流亡中华民国总统，竟然我那有想讲要把台湾甲澎湖列入宪法内底，美国 AIT 随出来挡。因为这里是等于片面变更台湾的地位嘛，哦，所以美国随起来动，哦，这个战败国的人民拢爱离开台湾，所以嘛保存了台湾人
85%至93%以上原住民的血统哈。啊，这你看，荷兰许政治王朝打败，政治王朝许大清帝国打败，所以嘛，好，过来大清许日本打败，那么日本许美国打败，所以顶管这外来的人拢遣送等于因本国哈，所以无留偌济外国人的血统伫咱台湾。那么日本时代是安怎？台湾人户口根本拢有足侪黑块吼。其实这内底原底拢登记日本时代，伊这早期拢用毛笔写，所以你会当等于你清恁的阿公阿妈日本时代的户口根本。哦，你还甲讲，唔是即卖电脑打字的版本，爱讲较早日本时代的手抄本。真有可能，因阿公阿嬷的户口根本内底会做到这乌乌的。其实这内底就真侪，就是拢中国人1945年来台湾了，惊讲咱台湾人知影家己的身世，知道我是谁，你也不认同中国人，伊为着要好甲咱管教，拢甲遐，你若本来写苏，就是苏番平埔族的。啊，是写生番的吼，交叉只，迄拢甲伊糊掉。啊，佮有会甲你写福哦，福建的福，啊，有会写广。啊，你无继续讲福甲广，若无甲你糊掉，啊，你就是福建人，还是广东人，吼。其实，若甲你写福的，伫日本时代，伊是甲咱看讲，啊，你要也讲福建的闽南话，好，啊，你甲伊写福，啊，你也要讲客家话，有甲你写广。其实。拢拢白无做，只是你已经因为18年来外来统治，你应该恁的主语拢袂记啊，拢袂晓讲呀，啊！所以今仔我家己马卡道族的我嘛无地好学，所以我只好找一个目前统治当局叫我讲啥，我就学啥。哦，咱大清的时，哦，真侪人都拢去学清朝的这些官话嘛，哦，闽南话嘛是其中之一。所以，如果日本也无战败，继续到即摆一直拢甲咱统治，那么咱今仔大家拢讲日语啊，对不对？好、哦，而且，所以咱来了解咱家己。啊，你啊想是安怎？咱85%以上的台湾人是安怎啦？每一届总统选举，拢足有可能选输，占无到15%的中国人。啊，这就是国民党68年来因的党国教育成功，教咱台湾人一半以上，差不多1000万人，拢教教讲，伊认同中国人呀。所以咱，你看最近这两届中华民国流亡总统大选，谢中廷跟马英九咧选，输200万票，哦，这是真害。啊，小英跟马英九咱想，哦，三只小猪。气势遮尼好，咱稳赢，结果嘛要输80万票。迄个就一半台湾人拢已经认同伊是中国人呀，伊有教育甲读个歹呀，吼、哦，哦，咱国家民族的认同的错误，就是国民党教育了成功，错把中华民国当我国，哈、哦，讲我是台湾人嘛是中国人，啊、哦，而且咱用陈云林2008年。头一届来台湾吼，迄阵马英九下令袂使挂中华民国旗啊，哦，所以中华民国旗啊拢爱收起來，结果咱台湾人无照因中国的这中华民国这个警察，人因咧收旗啊，咧压旗啊，咧等本身人，咱无去对伊安尼做，竟然咱台湾人，尤其陆军咧只，吼、哦，摕中华民国旗啊！伫陈云那边要经过所在，都咧等，安尼说变咧捍卫中华民国。吼、哦，啊，你他也不爱摕恁民进党的旗啊出来等，他也咧捍卫中华民国的旗啊。好、哦，啊，台北这个中国城，中华人民共和国的5000旗，哦，都在台北街路安尼，引用宣传车安尼咧游行，中华民国的警察搁咧甲保护，伊惊咱日军的迄个。
甲伊起冲突，吼，伊甲抢遐机啊，吼。啊，这甲秘书讲，中华民国甲因家己机啊单调，啊咧维护因的头家，吼。啊，过来伦敦奥运会，吼，去年伦敦奥运会，本来只有系中华民国这个车轮机。啊！因为中华人民共和国向伦敦奥运会的主办单位抗议，讲你太个会使无照奥运的模式，迄个 Chinese Taipei 奥运的五环旗，那会甲你下这个，因为这是中华民国宣称的国旗啊！啊，中华民国都用迄个阿强啊灭亡啊，那会使搁甲摕一支去，所以伦敦奥运会阵甲一支摕掉。哦，啊，咱台湾人够计较啊，伊个咧捍卫中华民国啊，好、哦，这头个派哦，啊，三太子嘛是伫伦敦奥运会咧发中华民国千年旗，拢讲咧爱台湾，这拢就是台湾人受着党国教育，认同中华民国变作我国，啊，迄支旗啊叫做我国的国旗，哪一比赛得冠军，就这支旗啊就满伫身躯，都咧。欢喜到要死，哈！我这种错误了哈！啊，国家民族错误认同的始作俑者，哈，其实就是中华民国的民进党。伊的台湾前途决议文讲，台湾是主权独立的国家，名叫做中华民国。哦，这足严重的呢！无猜阿扁啊，因这读法律的，你安尼定义台湾等于中华民国，对不？本来中华民国不拥有台湾的主权，中华民国跟台湾是牵起来，因为法理上在任何条约典管拢无讲台湾是中华民国，啊，竟然家己大主大义。如果阿扁啊计较中华民国迄个车轮牌护照，遐 Republic of China 中华民国，阿扁啊就下骹佫加一个台湾。啊，这等于中华民国等于台湾，台湾等于中华民国。啊，搁有这个文件，予外国人看，所以外国人拢把你当作你 Chinese 嘛，你中国人嘛。所以有时啊会用看轻的啦，咱有够衰啊！咱是日本时代，咱是一流的国家呢。迄阵，迄个啥？陈其迈来参加台湾，伫1940年，咱就办啥物啊？世界博览会啊呢！中华人民共和国一直到敢那2010年开办因一个上海世博会呢，世界博览会呢。你看咱伫70当中，咱就办啊呢。所以咱迄阵是一流的台湾呢。迄阵看东京、看上海，等于拢是亚洲算上强的国家。上结果，咱即卖。他一直落后去了，好，啊，再来你来看蔡英文，伊伫做民进党的前主席，伊伫我头拄啊秘书长嘛讲，2010年在选中华民国流氓总统，伫个10月11号，伫高雄的乐冈公园，吼劳工娱乐中心，伊讲台湾就是中华民国，中华民国已经唔是外来政权，是台湾政府，啊，这同款啊。台湾等于中华民国，中华民国等于台湾，这拢咧出卖台湾，知道？抓头抓尾本来拢无名，啊！你甲讲甲台湾人拢毁。所以咱一定爱甲台湾甲中国，无论是中华民国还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拢爱切落当切落哩。尤其咱讲话语言内底，咱嘛爱作注意。好，咱来改正咱错误的语言的地哈，外省人。即句讲了都唔对啊！呐，台湾敢若两种人，一个是本土的台湾人，剩的拢种叫做外国人，好安尼上好分。好，所谓的本土台湾人，要为对一天开始分去，就是1945年麦克阿瑟将军所发布的一号命令，好，就1945年9月7日迄天，迄阵外国人，吼，中国人还袂来哦。拄好发布命令，迄天算，那住伫台湾甲朋友、顶员，即个咱阿公阿妈，也是爸爸妈妈，佮包括伊所生落来即后代，拢总叫做本土台湾人。
那么剩的拢就外国人，吼、哦。因为你若讲外省人，那么咱就变中国的一省，吼、哦。其实咱来叫因叫做中国人，吼、哦，因是家己一个国嘛，吼、哦。你只要若外国来，拢是爱讲伊是对一国人，吼、哦。美国人若来台湾，咱嘛是甲讲你是美国人嘛，啊你。中国人来，你都要叫做中国人，那会讲叫做外省。伊若叫做外省，啊，咱拢讲叫做本省，咱煞变中国的一省，啊，咱煞变中国的一部分，哦，就做这错误。过来，若慢慢讲全省，哦，迄电台听讲全省有房拢有得卖，有无？全省服务处会当替你服务，哦，你若大同的电锅派、冰箱派。专省的台同服务站来给你服务，袂使讲专省，爱讲全台湾，嘛袂使讲全国哦，因为咱台湾唔是一个国家，哦，咱的潜在国籍是大日本帝国，哦，咱即马暂时许美国军事占领，啊，美国威太派中华民国来甲咱管，所以咱来讲全台湾，哈、哦，袂使讲全国，哈、哦，嘛袂使讲专省。诶，无计省啦，物件拢爱买，拢爱开钱啦，要外省、专省，省袂落来啦，吼。好，妈妈讲大陆哦，吼，卖去讲我们要称他们叫大陆，吼，莫中了啊，卖去给。伊迄边啦，大陆哇，咱变小岛，反正你个阿姨姐，阿嘛袂使吼，爱讲中国，吼，因迄边是一个国家嘛。咱就叫做中华人民共和国，简称叫做中国嘛，吼、哦。你嘛无可能会讲美国，美国嘛是，你袂去甲讲北美洲大陆嘛，美国就是美国嘛，美国人就是美国人嘛，你无可能甲美国人讲你是外省人，袂嘛，还是你美国五十一州，哦，你是一州，你是外州人，啊，袂哈 ，OK。过来，嘛袂使讲省道，爱讲啥？啊，对，袂歹。台一线、台三线、台九线，吼、哦，拢会使。哦，省道，要走拢爱加油，我那无外省啊，吼、哦。你那无加油，我那袂走啊，吼、哦。够一个，我这可能无写哈。中国人。差不多十五年前以前迄阵，吼、哦，中国人足介意台湾的环境，吼、哦，迄阵台湾钱阴卡白，十五年前至二十年前，中国人拢偷渡要来台湾，有无？为平潭坐渔船啊，啊，为南寮渔港登陆，还是为屏东的东港枋寮哪边遐登陆，偷渡入来台湾？啊，那迄个中华民国的建材掠到。啊！报纸就报讲，哦，什么？伫对了，佫掠到偌济偷渡客，迄奇怪。迄偷渡就是犯罪，掠到就是偷渡犯。哦，啊，因中国人，因为即媒体拢中国人，咧做记者较济嘛，吼、哦，包括伊高级干部、经理级的。咱台湾人来考记者，要升官足困难，因为你的履历表写，然后写讲，哦，啊，你是从台湾省本省籍的，你要省困难，你拢讲台语讲甲拉拉叫，你省困难。所以经理级的，你啊电视台、报社内底遐经理级的，你台湾人伫外口走甲要死，所采访入来的新闻，伊都要甲你审查，这报来对我中国人，还是对我国民党有好处无？哪有好处甲你报，哪歹处封杀。哦，掠到咱的中国的同胞。啊，这偷渡客，伊袂甲你写偷渡犯呢，吼、哦！啊，所以咱若莫对讲抓到迄个做偷渡客，迄犯罪就是偷渡犯，吼、哦！讲到遐好听，好。啊，来分析美国的前国务卿鲍威尔，这个鲍威尔哈、哦，就是1990年波斯湾第一次发生战争，科威特有伊拉克占领，美国英美联军，甲帕特顿迄个指挥官。好、哦，这个是非洲裔的欧人，好、哦，不也这个美国国务卿，
伊伫2004年10月25日，吼、哦，伊讲台湾甲中华民国拢毋是国家，吼、哦，迄是伫北京讲个，吼、哦，10月25日伫北京讲个。记者甲问伊讲，台湾甲中华民国到底啥物主权地位？伊讲中华民国毋是国家，台湾嘛毋是国家，台湾无享有国家主权，吼、哦，因为台湾是。美国境外的国呢？哦，这句怪怪啊！哦，这都啊，敢那琉球跟日本，那琉球以前在看，嘛比日本在看琉球嘛是境外，哈、哦。啊，但是这美国的境外，美国各用台湾关系法，这个国内法在管台湾，哈、哦。美国台湾关系法在1979年的4月70日生效。定立生效，啊，追溯到1979年1月7日，因为1月7日就已经中华民国、美国跟中华民国断交，啊，所以要赶紧定一个台湾关系法来接续麦克阿瑟这个占领这个命令，哈、哦，啊，伊用这个，因为美国对台湾有管辖治理权，伊唔开会当订立台湾关系法，这订立台湾关系法拢无跟咱台湾人参详哦，因为参众议院。等候通过，就进行实施。要实施嘛，免甲咱讲呢，吼、哦，免甲咱参详，就甲你实施啊，吼、哦。好，啊，伊讲毋是国家好，啊，国家有认定的标准。那么咱来看讲，国家的标准要认定有对四种：第一爱有领土，第二爱有人口，第三爱有政府，第四爱有外交权，吼、哦。好，啊，咱来看台湾国。有这个物件无？领土有啊，哦，台湾偏哦，这块土地是咱台湾人的啊，歹势，这块领土是大日本帝国天皇的，哈、哦。来有人口，歹势，咱所提身份证是中华民国的国民身份证，哈、哦。所以台湾国嘛无人口，有啊，阮即马有一个政府，歹势，这个政府叫做中华民国流亡政府，嘛毋是咱台湾人的政府。所以嘛，无政府有啊，阮有23个小朋友的这个外交国，歹势，你甲摕因的建交公报出来看，建交公报拢是中华民国的外交部去跟人签的，唔是台湾国去跟人签的，所以这四项拢无，所以台湾唔是一个国家。你讲了拢有照国际法，吼、哦，你讲啊，唔是空嘴报纸。好，过来咱讲啊，咱拢拜关公啦，拜妈祖。所以咱拢是中国人，哦，啊，咱拢用汉字啊，所以咱拢是中国人。啊，如果这个逻辑来通吼，安尼遐信耶稣的拢以色列人，啊，那信释迦牟尼佛的拢印度人，哦，那这逻辑来成立哈。我啊，咱拢用汉字，所以拢中国人。啊，那这逻辑会通，安尼遐用英语的菲律宾，因为官方语的英语。啊，新一、那个，这个澳洲、纽西兰啊，加加拿大，拢嘛用英语，安尼迄种美国人嘛，拢英国人嘛，哈、哦，所以这逻辑未通啦，哈、哦、，OK。过来，咱是安那要成立台湾民政府，这只要你用占领这个所在，哦，占领军占领了，哦，咱以琉球做例啦，哈、哦。琉球在1945年4月7日，美军的尼米兹将军，哈、哦，伊阵是海军的总司令，哦，伊的位阶真高，伊跟麦克阿瑟头同级的，这两个拢是杜鲁门总统的爱将，哈、哦。那么尼米兹伊这個、有航空母舰，哦，啊，所以航空母舰电管够啊。海军陆战队，嘛，佮有空军，伊航空母舰有空军啊，所以伊去拍这个琉球的时，等于是海军去拍落来，吼、哦。那么，所以有去了了就成立美国琉球海军军政府，吼、哦、啊，到尾啊，佮移交予陆军军政府，啊，这个美国军政府。因為美国人拢讲英语，
所以跟当地若发生纠纷，讲英语要跟讲日语的发生纠纷，要沟通就足麻烦的。吼、哦，啊，因为美国人伊像咱同款，咱即马开车很多路拢倒边啊，啊，日本人开车很多路是正边啊，因是左边去右边回呢，啊，咱即马就拢右去左回呢。你要看咱的铁路，包括即马高铁，拢是左去右回，这拢日本的系统。啊，当初是毋是干那开车交通事件来做这啊？不止弄着人，不止车烧弄，啊，落来要火，哇！一个日本人，一个美国人，啊，不知要怎讲。所以，依照国际战争法，当地军政府下骹拢爱设民政府，迄、那个民政府就是当地人的士绅，爱亲军方，就爱亲美，唔该听美国话。美国爱专家人来做一个琉球当地民政府，来这个民政府也有三权，有司法、立法、行政拢有。因家己立法，因立法，美国军政府最高权力叫做高权，来加审查。我那看无问题后，你就照安尼实施。实施的过程呐，发现讲有对一条。违反着美国军政府的利益，美国军政府下令会当叫这条废止。好，因为军事占领就是军事命令，伊的命令就是爱遵守啦。啊，若无就了爱管，啊是太大哦。啊，所以咱台湾迄个美公美军军政府，甲咱占领，爱搞中华民国这个次要占领全国，哈、哦，其实。美国跟中华民国是盟军呐、啊，哈，但是这个盟军，这两个盟军拢跟咱的大日本帝国休战，等于咱大日本帝国正手跟中华民国休战，正娘，甲蒋介石拍到去秘伫迄个雾都重庆哈，四川的重庆。那么倒手跟美国相拍，这边拍输，又牵两条关主大。啊，所以赶紧导航。我爱咧拍输的中华民国吼，竟然说，因为这个盟国美国拍赢日本，伊嘛变作对日的战胜国了，对吧？啊，所以变成或者次要占领全国来台湾，由美国委托来管台湾。因为迄阵向日本导航，日本占遐济所在，拢爱美军派军去占领，向阳美军无遐济，啊，想讲啊台湾。就近叫蒋介石的部队来管，结果嘛是爱美国派军舰去甲载来呢，因为规个沿海的中华民国海军拢剿灭去啊嘛，已经无海军啊，规个沿海遐省份拢由咱日本帝国军来占领去啊，所以中华民国是，会使讲对日战争是惨败啊，吼，但是伊都用战胜国之姿入来台湾，吼，你要死赖。而且咱有够衰，而且咱建立当民政府，是因为咱过美国了，美国和咱过一个最高法院，美国的这个国防的代表，哈、哦，这个我们哈佛大学毕业的这个律师，看万一歹，赶紧要求，讲爱放弃抗辩权，就是讲不要去看咱过啊，伊知影讲咱过拢对啊。定义安尼意思，哈、哦，所以伫安尼了，联邦的最高法院尾啊，把咱这个案搁置待审，哦，咱唔是告诉哦，咱是定义告赢，但是无正式判告讲咱赢，只是美国司法单位，伊无法度单独来对这个行政，不，这个政治，台湾是一个政治问题，啊，政治。个代志是美国总统甲国务院咧操控个，吼、哦。啊，若因国务院若还袂准备好，吼、哦，因只司法单位嘛唔敢判，啊、哦，所以甲下咧待审。就是我那咧等美国，咱就伊待审了，美国随过年，就叫咱伫2010年的7月7日去美国个华盛顿的领事馆特区。
我来去挂牌，挂台湾民众七月七日。啊，你甲注意看，菲律宾因独立的迄个日子，因独立嘛是美国甲斗三工，互因伫1946年七月七日，菲律宾独立建国成功。啊，咱去挂牌嘛是七月七日，所以菲律宾的国庆日跟美国国庆日是同工。啊，那么咱若美国跟咱要求讲，那么你要训练4000个哦储备干部，哦，就是这接收大员，因为你若无来受训，头壳无清楚，美国唔敢甲政权交你。好，啊，过来就是讲，咱要有41万份。台湾民政府所发出来，即个台湾政府身份证，即个就代表讲，咱台湾民政府已经有实力啊，有基本的支持者，啊有训练的人，啊有够。当初中华民国来接收台湾的时，来代表美军占领的时，因是派1000个的公告人员。那么台湾迄个时阵是600万的人口。那么咱即马差不多2300几万，哦，所以美国要求爱4000个，哦，这是安尼来的。那么台湾民政府来，等于都开始美国授权，等于荷兰台湾人管家己，哦，等于自治，哦，啊，最终咱可能会行到跟大日本帝国是一个邦联，像大英国协，哈，哦，印度国的三个国家。我那尊称英国女王，哦，就是因为精神的效忠的对象。啊，咱赶快，咱的效忠的对象嘛是日本天皇。但是最基本，咱有可能行入中立国。好，哦，咱拄则秘书长有讲过哈。好，哦，这拄啊有讲过哈。OK。哇，这个时间又啊，等下老师啊讲了哈。这国际班我来会去讲。啊，这伫世纪酒店，咱个2010年九月七八，九月七八啥物日？就是旧金山合约签署个日，毋是生效日哦。是九月七八签署，隔1951年个九月七八签署，到隔年个4月28日才正式生效。哈，啊，你看美国选七月七日叫咱去挂牌，好，迄国庆，美国国庆日，佮选九月七八旧金山合约签署日。好，这拢做有意涵的啦，哈。好 ，OK。好，啊，这先甲跳过两过啦，哈。好，啊，这靖国神社哈，咱去2010年就去遐参拜。哦，第一届咱派105个，哦，啊，去年咱派220个，啊，今年的8月15日，因为秋季的时候，咱有个去哈，咱去到日本的三个天皇。迄，那个明治天皇、昭和天皇、甲大正天皇，咱有去个望遐个祭拜哈。啊，这真正破纪录个，几啊百年来，从来唔捌有第二个日本旗出现伫日本的皇宫哈。好，那么中华民国联邦政府，那咱台湾政府执政，啊，因要去对。因即马目前，你看因咧三军司令部已经裁撤啊，哦，这已经裁撤，改做指挥部。即马21万5的兵力，上尾也要精简到12万人。这拄啊差不多剩，像即马日本的自卫队，伊嘛头12万人，哈，哦。好，啊，美国君主政府呐，你来台湾，中华民国流亡政府的人爱撤去金门甲马祖，包括福建的平潭岛，这个福建平潭岛，昨日10月7日，为台北港通航到这个福建这个平潭岛哈，已经开通啊。哦，迄只船啊，伊一礼拜内底有4个航次，哦，差不多要载3000个，哦，这4个航次就可以载3000个人，啊，这是怎啊？台中干嘛有开通到平潭岛？但是因这个公司评估以后，台北港的载运量
会比台中较济，啥物原因？因为台北市、新北市拢算中国城，中国人较济，所以以后为啊撤退的人会较济，因公司家己评估的。好，那么是安怎？美国讲台独代表战争，吼、哦，啊，这是美国的前国务卿、副国务卿佐利克所讲的，吼、哦，伊讲，和我讲清楚。台湾独立就是战争，即做一个副国务卿、美国一级的官员，这么率直吼，甲台独、甲战争直接挂钩，这是过去真罕见吼。好，而且伊佫讲，这是因为，互我甲话佫讲较白，独立代表战争，这代表着美国爱出动陆军、海军、空军。甲海军陆战队这四大军种来打台湾，所以咱过去拢听来讲啊，台独对个战争是咱拢认为讲是阿强啊要甲咱打。其实阿强啊抓头抓尾无台湾朋友的名，所以伊师出无名。台湾美国，你若要独立，美国要甲咱打，有理由。伊讲你台湾的第二次世界大战呢？战争在阿未行我，进管辖权暂时许我美国第二手领，台湾进平和我来管，我委托我一个总经理叫做蒋介石来管，吼、哦。我当初二次世界大战，和你日本帝国搞我航空母舰用神龙特工队甲轰沉，飞行机和你拍载落来，美军死遐济，美国大兵死遐济。只要你无搞赔，你台湾你要搞提一堆，好，你若无照流程模式，咱的母国爱提钱出来赔了，咱才会当签一个台湾返还协定。哦，照流程模式，琉球返还协定等于日本。好，所以美国有资格，你若无经过伊同意，就要宣布独立，好，一定美国一定甲咱拍。啊，这就是安怎？连你要办统独公投，美国拢无同意。因为你若办统独公投，咱真正做危险的。什么原因呢？如果美国放咧，互你办统独公投，咱即马甲看2008年，贾中鼎选总统，包括小英2012年。哦，看别马英九咧选总统，这两场你若甲当作统独公投，咱输呢？你若输，外国人咧看这件公投事件，因也讲啊，恁台湾人伫自由意志之下所选择的，要予通牌马英九做总统来甲恁管，好、哦、啊，以后要回归祖国中华人民共和国。啊！这民主程序，咱干那哩摕中华民国身份证去到投票所，干那选票，咱就先输一半。安怎讲？你已经承认讲你是中国人，你唔开摕中华民国迄个身份证去领选票，搁伫自由意志之下，你去投迄个票，投出来结果是要学通牌马英九。好，全世界拢讲，恁伫自由民主的。经营下所选出来结果，阮自由民主的国家、法治的国家，拢爱甲你遵守恁公道出来结果。所以，那阿强啊起兵来占领台湾，拄啊好呢。其他的国家无资格甲你反抗，去甲你替你看阿强啊小战。美国大兵买足珍贵啊，性命足珍贵的，你哪有可能？恁家己欢喜要遐管的，啊，迄边派兵来，你美国他有可能起兵来，甲你替你拍。好，这就是先啊，美国会讲为什么台湾不可以公投，好、哦，原因是哈、哦，好，啊，这都有讲过哈、哦、，OK， 哦，这冇讲过哈。我咱即马来看讲，美国军事占领台湾的法律有啥物依据、甲迹象？哦，这个依据第一个，这是叫这有合法了哈。
这个麦克阿瑟一般命令，这是由美国的参谋联席会所拟定，然后在1945年的8月17日，由迄阵的杜鲁门总统核准，授权麦克阿瑟将军在1945年9月7日对日本受降的日来发布命令蒋介石。你注意看，用命令啊，代表民军接受在台湾日军的投降。因为迄阵美国是日本台湾的征服者，有权分配盟军占领区。当时这个麦克阿瑟的命令吼，命令北纬38度以北北朝鲜，包括中国的东北地区，遐日本军爱向苏联的远东军的总司令投降。伊这个命令有挂苏联这个国家的国名，但是，和命令蒋介石无用中华民国徛头前，无讲，迄阵是北纬16度以北，是北印度支那，就是北越，包括台湾甲澎湖是向中国的蒋介石投，无写的中国，直接讲向蒋介石投降。我在想，美国当初怎样讲啦？战后，中国可能还会内战，包括国共内战，啊，什么人要战也不知，所以伊不爱写国名，因为你若写国名，有继承论这个问题，你看，代称迄个中华民国台湾，中华民国就继承整个大清的版图，那么。中华民国的国民党向共产党的毛泽东推翻，伊嘛是继承中华民国蒋介石伊当时统治这版图，包括金门、马祖以外呢，也将用继承论来给你继承落来。好，那所以先啊，金门、马祖尾啊，阿强啊起兵823炮战有无？古林头战役。伊拢敢若敢拍金门妈祖，将来唔敢拍，唔是伊个领土个朋友，无朋友离嘛足近啊！哦，伊拢唔敢拍，因为伊呾若拍朋友，等于拍美国啊！好，好，好，啊！这第二条，旧金山合约第二条讲，日本放弃台湾甲朋友个主权权利啦，啊，不要交公爱个安尼吼。而且美国人家我那做个生文字游戏哈，啊，第二十三条，诶，确认美国对日本是主要占领全国的新闻啊，当然，咱是日属的台湾，咱嘛是有伊占领。过来，对日本的和平条约要拟定，是由这个杜勒斯所主导甲分配，啊，伊爱看这51个同盟国来协商。讲这个旧金山合约要安怎写？哦，写到好，大家满意，会当来签字。结果这51个国家有3个国家无签字，就是利益分配无，伊无满意，就是苏联。过来一个就是捷克，啊，一个波兰，这3个国家。啊，因为阵捷克、波兰拢变苏联的附庸国，拢爱听苏联老大哥的话，所以苏联老大哥无签，伊也唔敢签，哦。你看，这个杜勒斯尾啊，做个美国的国务卿，哈，这个人，伊到尾啊发言讲，台湾唔是殖民地，所以无法度割让出去。好，所以当初的这个罗斯福就蒋介石甲丘吉尔伫开罗，因讲有签这个开罗宣言，根本无签字，但是不管有签无签，因美国人较关注。共的尊崇啊，但是开罗宣言还是一个，实际上是一个新闻公报呢。过来，波茨坦宣言规定讲，日本干那会当留四大岛，结果这个文件一直来到旧金山和平条要签署的时，已经拢把进前遐宣言、遐政治主张拢考虑啊，该用的给你提开用，波茨坦宣言。日本敢那留四大岛，
我你又扣你吧，哈、哦。但是开罗宣言就无啊，因为尾仔发现讲，袂当照当初所讲啊，建楼要甲台湾平和，佮兴等于中国，因为台湾已经日本经营了，变作大日本帝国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啊，所以挂袂出去，所以只有敢若用放弃哈。啊，等以后较佫解决啦。迄阵敲这条敲袂好，所以我呢暂时讲用放弃哈。好，啊，咱来看，过来就是台湾美国的台湾管理法哈，这1979年4月7日订立，但是追溯到伊的1月7日生效，这是美国的国内法。啊，这是美国依照《旧金山和平条约》，依靠权利嘛，靠迄个义务来定。啊，咱拢毋捌有听过，听人讲英国台湾管理法，还是法国台湾管理法，拢无。哈，过来，1982年，雷根总统对台六项保证。哦，这是美国要跟阿强啊签这个8·17公报以前，迄阵台湾人人心惶惶，因为呐。1949年，就是美国有对华白皮书也发布了，迄阵等于放弃中华民国国民党，所以国共内战的时，国民党兵败如山倒，规个民心溃散，吼，所以一时啊，得共产党席卷规个中国，吼。那么这个要签，蒋介石嘛有一挂情报人员、外交人员伫美国，伊知影有这个消息。台湾已经开始咧混乱啦，民心涣散，足侪有钱人想办法用买，还是用什么办法拢要摕到一本外国的护照，上好是欧洲的，还是美国的、加拿大、澳洲的，都是要离开台湾，因为惊阿强啊要，有可能美国要甲台湾出卖安尼吼，啊所以。蒋介石派伊外交人员去跟美国交涉，讲无你嘛爱发布一个一挂保证，哦，来安踏台湾中华民国哦，带伫台湾遮个人的心，啊，所以雷根就提出对台六项保证，啊，咱来看伊保证啥？第一，就是讲美国无意思要对台湾的军售设下杂志的日期，啊，你要注意，这个对台是或者。台湾关系法来对台湾治理当局哈，唔是对咱台湾的哈。台湾治理当局就是等于即卖咧甲咱管这个政府对吧？过来，美国袂就对台湾的军事的议题，事先甲中华人民共和国来磋商哈，来参详哈。第三，美国袂伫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压力之下，来停止对台湾的军事销售哈。第四。美国袂修改台湾管理法，因为这台湾管理法内底有一条啊，足重要，哈，伊讲维持美国的能力，哦，伊能力 power 哈，来保护台湾人的生命、财产安全，哈，包括人权，包括经济制度的稳定，哦，这是美国爱负责的哈，所以这个讲袂修改台湾管理法，就是往哪里安达？民心之一哈，过来美国无意义要扮演台海两岸的蒋介石哈，美国未施压力，迫使台湾甲中华人民共和国来展开谈判哈。第六，美国无支持中华人民共和国，伊讲对咱台湾有主权的主张，哈，这写个足清楚，就是讲无要出卖台湾的对啊，哈，啊所以自从这个文件发布了。哦，台湾人就较放心嘛，好，好，这是雷根总统对台六项保证。啊，你也足奇怪，啊，那咱无向英国、还是法国、还是苏联、还是德国要求讲爱对台保证，咱独独就爱向美国要求。其实蒋介石足了解台湾的地位，伊了解，伊只是等于像美国。麦当劳总公司派来伫台湾的麦当劳分公司的一个总经理尔嘛，头家是美国的，吼、哦，美国开始头家啊。这个蒋介石，哦，包括伊延续落来
蒋经国也好啦，李登辉啦，阿扁啦，包括马英九，拢是美国派在台湾的代理人而已，一个总经理呢。这个总经理若做不好，美国会当甲你 fire 掉，美国会当派无人机来甲你再造。多久？菲律宾的马可斯总统，伊选举作弊、贪污腐败，菲律宾人抗暴，规个拢起来，甲伊的总统府马卡南讲包起来，包围起来。美国看就是歹，伊准甲讲好。来，你爱听我的，你若个老大家，老管马尼拉，你会晓判刑甲你拍死，我用无人机甲你载来夏威夷。马可斯看看大势已去，就讲那因阿伯去哦，美国战役消费，到尾也死伫消费，对不？这个马英九，伊只是美国等于授权给伊在台湾即马咧做总经理，那管台湾管无好，伊嘛是直升机也在个战咧战造，好、哦、看战役，这个管道也是对，好、哦、啊，因为今仔时间的关系哈。哦啊，我就先讲到这，以后有机会再来向各位报告。感谢各位，多谢，谢谢。请起立。今日下课休困，啊，楼卡餐厅遐有点心会当用，谢谢。